跑到哪里去了？我们到处在找你。刚刚我跟姐姐一起出去玩啊。哪个姐姐啊？吴青山坐牢期间，只有吴明生一个人去看过他。当年打伤我爸，就是帮助吴青山逃跑的那个同伙。你父亲从来没有跟你提过那个人吗？以后有任何事情，我男朋友会在，我们已经准备结婚了。 周一至周五晚间8点，安永先物斗嗓的纯粹年代。